我现在在冰岛的首都雷克雅未克，今天带大家参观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博物馆哈。有关这个主题的博物馆是全世界唯一一个，在这里。来猜一下是什么？展馆里面是分区的，我们先来看一下牛羊鹿，看，展出了各种动物的丁丁。这边是牛鞭。这个冰岛羊，来看一下，这个据说是他们这边的一道美食哦，用冰岛羊的睾丸腌制出来的，冰岛人最喜欢的美味之一啊。这是我们熟悉的猪啊，没想到它的丁丁是这种细长的螺旋状的，但它的圆球球很大。据说对于哺乳动物来说，真正决定它交配实力的是它的圆球球。这个墙上挂的这个牛鞭，据说是创始人用来赶羊的。这边桌子上的是马的，这个里面呢，也是本地人一道美食哦，用香料腌制的马鞭。这边是斑马、山羊、骆驼的。这个放大镜里面看到的是全世界最小的丁丁。看得清楚吗？猜一下它来自什么？仓鼠哈，小仓鼠。这边是些狸猫类的丁丁，大致看一眼啊。这边是猫的小丁丁啊，然后据说猫的丁丁上面有很多小刺儿。为了防止母猫在交配的过程中逃走，这些海豹类的丁丁都是带骨头的。这是大西洋海象丁丁里面的骨头，这个海象的丁丁完整是这样子的，巨大无比。这些海豹的丁丁虽然很小啊，但是据说它们的繁殖能力超强，就是每一头雄海豹可以跟上百头雌海豹交配啊。比如说这个北海狗，看它的丁丁只有8厘米，就是比例上来说是比较小的，比较短的，但是它可以跟40头雌性一起交配啊。这个巨型是非洲象的鲸鱼的丁丁大小对比图，蓝鲸最大，去看一下。这边就是各种鲸鱼区的丁丁，这是一个幼年蓝鲸的标本。一个成年的话，成年蓝鲸的平均长度是2.4米，240厘米啊。这个蓝鲸谈个恋爱不太容易啊，还要先追几个星期才能追到哦。这个也是一个大鲸鱼的丁，这个像大竹笋一样的是，你看抹香鲸的丁丁，然后他们一般会一群雄性的抹香鲸在海面上成群结队的决斗哈、啊，角逐，然后赢出的那个就有交配权。现在我旁边这个是他们的镇馆之宝，也是一个抹香鲸的丁丁，据说这只是它的一小节而已，如果完整的一个放进来的话，这个博物馆不够高，放不下。这墙上挂的是鲸鱼的包皮，这些灯具呢都是用那个牛睾丸做的。这里是一些名人的丁丁雕像展吧。整个博物馆据说有400多个藏品，都是各种动物的，也有人类的，没有办法一个一个展开来细说，但有机会的话可以来参观一下，来科普一下哈，开开眼界。这个丁丁博物馆的门票大概是人民币150块钱吧，一个人呢。这个门票对于冰岛的物价来说其实不算很贵，而且北欧的自然风光基本上不收门票，只有这种文化艺术类的城堡啊、
博物馆、历史遗址啊，这些是需要门票的。所以我们这趟出来到目前为止花在门票上面的钱非常少啊。后面在欧洲还是要去转一些大博物馆的。这条视频拍摄的大部分内容是从网上借鉴的，主要是参考了网名叫环保仔的介绍这个博物馆的视频啊。我觉得他介绍的非常好，很专业，在一条6分多钟的视频里面把这个博物馆的一些亮点和精华都说到了，看得出来是做了很多功课的。虽然呢博物馆里面每个展品都有英文的介绍，但是我时间有限，很难一个一个的去看完然后再做总结介绍，但我又觉得这些科普的知识挺有意思的，可以分享给我的粉丝朋友们看一看，所以呢我就从那现学现卖了。如果涉及到侵权，博主可以联系我，我可以删除视频啊，谢谢。